外星人可以帮忙的啦！可以帮忙？你可以怎么帮忙啊？电动扫地外星人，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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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，滴嘟滴！哇！外星人，你打扫的时候动作好快啊！真的哎，没想到外星人平常讲话慢慢的，打扫起来动作却那么快耶！对呀，小小兵，我们一起帮外星人拍拍手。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！是谁在我的土地上一直滴滴滴滴滴嘟嘟嘟嘟嘟啊？咦，长胡子老人，圣诞老公公你啦？他不是圣诞老公公，他是掌管土地的土地公公哎！啊，还是梅丽花认得我啦！这里啊，咪咪岛的每一寸土地都是我管的哦。啊，那个咪咪金钥匙是谁管的啊？赶快拿过来，放我出去啊！咦，怎么办的？不好意思哦，要猜对谜题，得到咪咪金钥匙，你才有办法出来了。我们赶快请国王给我们第一个提示好了。谢谢国王。哎，泥土，今天要猜的答案跟泥土有关呢。咦，是梅丽花种的花草还是水果的啦？在土里面钻来钻去的动物有哪一些？有什么啊？蚯蚓。蚯蚓还有呢？蚂蚁。栗鼠。小小兵好厉害哦，一下就想到了好多答案呢。提醒大家哦，今天要猜的是一种细细长长没有手也没有脚的动物。我想想的有关的动物，我也来猜一猜，应该是那个土拨鼠哦。不知道的啦。第二个提示，国王给的。农夫，国王说这个动物是农夫的好帮手的啦。农夫很喜欢它，它会把泥土弄得松松软软的，种出来的农作物也会很棒啊。对的，国王带他去钓鱼会大丰收的啦。喜欢钻土又可以钓鱼的小小兵，有答案了吗？世界快到滴答滴，快快快想一想，世界快到滴答滴，倒数计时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聪明的小小兵，答案是什么？蚯蚓。我们的答案是蚯蚓，我钻。答案是蚯蚓的名，请国王公布正确解答的啦。喜欢住在土里钻来钻去，是农夫的好帮手。答案就是蚯蚓，小小兵答对喽。咪咪金钥匙 open。我出来了，谢谢大家。土地公公希望每一个小朋友都可以平安快乐长大啊！你们陪我跳舞好不好？好，耶！太棒了！猜谜小兵来接受胜利的 happy， 耶！来跳舞啊！哇，好，看谁最有活力哦 ！Happy happy， 我们一起 happy 猜谜。跟土地公公一起说，好健康啊，好健康，好健康啊，好健康，好平安啊，好平安，好平安啊，好平安，第一名啊，第一名，第一
想就超级 happy。 快点快点快来快来一起玩游戏，好了好了，我的名字叫做茉莉，悠悠咪咪爱咪心电感应，有我陪着你，不管多远心有灵犀不用说明，悠悠咪咪爱咪心电感应，发挥超能力，快乐开手一起创造属于你我的回忆。名字叫做茉莉，悠悠咪咪爱咪心电感应，有我陪着你，不管多远心有灵犀不用说明，悠悠咪咪爱咪心电感应，发挥超能力，拍拍手一起创造属于你我的回忆，悠悠咪咪爱咪心电感应，有我陪着你，不管喜欢看书了，所以每次玩猜谜游戏都会答对。
再来挑战更难的，加油加油！我们下次见。